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肺部健康可以帮助我们调理身体，一旦肺部出现问题，那么就会造成很多肺部疾病。因此，为了我们的身体健康，及时的养肺是很关键的。春天细菌容易繁殖，让人特别容易感冒、咳嗽。一般来说，人在咳嗽、感冒、支气管炎的时候，肺部都是比较脆弱的。春季是养肺的黄金期，所以我们在春天一定要好好养我们的肺。平时我们除了一些运动以外，还要多吃一些对我们肺部有益的食物。俗话说，药补不如食补。今天就用胡萝卜给大家分享一道对于我们肺部保养非常有益的甜汤。做法和食材都是非常的简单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根新鲜的胡萝卜，先把皮消除干净。胡萝卜含有丰富的叶酸，而叶酸在预防癌症方面可以起到非常明显的作用。通过吃胡萝卜补充叶酸，而有很好的预防癌症发生的作用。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A， 对于干眼症、夜盲症、视力疲劳的人，适当的吃胡萝卜能够补充维生素 A， 而对眼睛有很好的明目，缓解眼视疲劳的作用。另外，胡萝卜还有一个重要的作用，对于我们的肺部也有好处。胡萝卜含有大量的胡萝卜素，胡萝卜素在人体内可以分解成为维生素 A， 而维生素 A 可以影响黏膜细胞生成合成的多个系统，所以当呼吸道系统、气管黏膜上皮组织维生素 A 时，黏膜上皮组织会发生改变，导致功能异常，易引起气管炎、肺炎等炎症反应。所以吃胡萝卜可以补充维生素 A， 预防肺部疾病。胡萝卜去皮后，把它对半切开，然后切成小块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节甘蔗，先把甘蔗皮削干净。甘蔗是平常生活中很常见的一种水果，能够补充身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具有一定的营养价值。甘蔗味甘，性微寒，归肺、脾、胃、大肠经，有生津、润燥等功效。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咽喉肿痛、大便干结等症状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甘蔗中含有维生素、脂肪、蛋白质、有机酸、钙和铁等营养物质，能够补充我们身体所需要的营养成分。我们适当的食用一些甘蔗，可以通过生津润燥的作用，缓解肺燥患者出现的干咳症状。甘蔗水分非常的充足，而且性味比较温和，所以可以治疗肺热、咳嗽、气喘、痰多等肺部疾病症状，对于我们肺部可以起到保养的作用。在甘蔗的选择上，我们可以选择这种绿皮的，这种比较适合用来煲糖水，黑皮的那种比较适合当水果吃。用甘蔗煮水对于肺部好，不但能够润肺，同时还可以治疗呼吸系统疾病，比如说治疗感冒、咳嗽等。醉酒的朋友也可以喝甘蔗煮水来解酒。另外，甘蔗对于口腔溃疡也是有好处的。把甘蔗皮放在口腔溃疡的位置，也可以缓解，帮助加快口腔溃疡恢复的速度。甘蔗还有去除异味的功效，如果有口臭患者，可以用甘蔗汁来漱口，可以有效的帮助清除臭味，对于口臭有明显的帮助。去皮后的甘蔗，把它切成小块状，切好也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3个马蹄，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刀把马蹄皮消除干净。马蹄它是一种很常见的一种水果，马蹄具有化痰的作用，能够缓解肺部肌肉的紧张情况，因此具有止咳化痰。马蹄和甘蔗都能够滋润肺部，能够减轻肺燥，能够缓解肺部积痰，增强肺部功能的作用。因此我们可以用马蹄、甘蔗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很好的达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
另外，马蹄和甘蔗都属于寒性的、味甘的食物。食用寒性的食物可以去除体内的燥热之气，缓解因肺燥引起的导致上火症状，具有清热降火等作用。所以，我们可以常用马蹄搭配甘蔗一起煮水喝，有清热降火的作用。马蹄和甘蔗都含有丰富的矿物质元素，因此食用可以促进水分和钠元素的排出，有利尿的作用，并且还可以降低渗透压。食用甘蔗和马蹄煮水有利尿、降血压的作用。马蹄皮去除干净后，我们把马蹄切成小块。再来准备2克毛根，毛根煮水具有利尿、润肺、清热的作用。如肺热的人群正常会有咳嗽、痰多的情况，适当的用毛根煮水喝，有较好缓解咳嗽并且化痰的作用，改善肺热的状况。如果体内湿气比较重，出现舌苔、肥腻，也可以用毛根来泡水喝。另外，喝毛根水也能够改善水肿，并且补肝肾。毛根用清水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啦。然后直接把它倒入锅中，再把甘蔗、胡萝卜、马蹄也倒进来，再加入几颗冰糖。冰糖也是能够起到润肺止咳，对于肺燥咳嗽、干咳无痰、疟痰带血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的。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用大火给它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也可以在下方点赞、评论、加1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再往里面加入一些枸杞，枸杞也有润肺止咳的功效。枸杞入肺经，具有润肺、止咳、生津的功效，对于虚劳咳嗽、消渴隐隐、咳嗽有血症，具有辅助治疗的效果。枸杞不宜久煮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后面加入。枸杞下锅后，大约再煮2分钟左右，就可以装碗开吃啦。像这样一道非常好喝的甜汤就煮好啦。甘蔗、白茅根、胡萝卜搭配马蹄一起煮水喝，具有着去肺热的功效，对于因肺热而引起的咳嗽有比较好的治疗效果，还能够降胃肺之气，有着降逆、止呕、止咳、止呕的功效。这道汤喝起来比较清甜，小孩子都非常的喜欢喝，比喝饮料要强得多，所以在春天这个容易感冒发烧的季节，我们可以多煮，全家人都可以喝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